一公斤炸药对二十吨落石，谁输谁赢呢？想知道 1.4 公斤的黄色炸药放在一颗二十吨重的石头会是什么样的威力吗？1月13日，美国加州50号公路西向，靠近 Kybers 路段，一颗落石挡在路边，造成交通大乱。公路工人没有办法，只好用炸药将这颗大石头炸成碎片。根据加州公路警察，这颗落石至少造成一台车损坏，但是没有任何人员伤亡报告。工人试图将落石钻碎，但是失败了。剩下唯一的解决办法就是利用炸药。看来这群工人干得还不错，让我们再看一次吧。轰一声。看来岩石还是抵不过炸药哦。